PS5 的硬盘空间又满了，我准备删几个游戏。在删之前，我给大家看一下 PS5 游戏都占多大的硬盘。鬼泣5占了42个G，美墨一重置版占了67个G，战神5占了84个G，使命召唤19占了83个G，人畜无害的原神占了68个G，蜘蛛侠迈尔斯占了40个G，对马岛之鬼60个G，荒野大表哥110个G，美墨二 PS4 版76个G，就连双人成型还占了45个G。PS5 内置的825个G 的硬盘，除去装系统之外，留给用户的也就600个G。PS5 可以内部扩展一块硬盘，外部扩展一个硬盘，同时可以使用三个硬盘。我现在只扩展了内部的，这是主机存储，用户使用的大小只有667G。我扩展的硬盘是 Next Storage 1T 的，它还可以外部扩展 USB 硬盘。一般 PS4 游戏可以放到这个外置扩展硬盘上，如果是 PS5 游戏，最好放在主机存储或者 M.2 的存储上。现在固态硬盘都很便宜了，基部数据的 SN850 1T 的版本才800多。我们在给 PS5 选择内置固态硬盘的时候要注意这么几个点，一个是 PCIe 4.0 标准，它是不支持 3.0 的，硬盘容量 1T 起步，目前这个阶段我倒是建议大家买 2T 的，最好呢是有缓存的，这个具体问一下客服，但是有缓存的硬盘价格一般都比较贵。上面提到的三星980 Pro 还有西部数据的 SN850 我的橱窗里都有，各位可以参考一下价格。以前我在发 PS5 硬盘的时候，在评论区一般都很热闹，他们都有很多高性价比的硬盘产品，价格很低，容量很大，我也找了一下给各位参考一下。一个是西部数据的 SN770，这也是 PCIe 4.0 的，但是它是一个入门款，那个 SN850 属于旗舰款，价格有差距。 SN770 它的读写速度是5000点或者5100多，但是 PS5 要求的读写速度要到5500以上。虽然这款硬盘速度没达标，但是我看网上有很多人说是可以用的，但是呢它略显单薄，另外好像它也没有缓存。现在 2T 的价格是1000出头，这个硬盘我并没有试过，如果手头特别不宽裕又想要更大容量的，如果着急的可以选，如果不着急手头紧的可以再等等。因为 PS5 推荐的硬盘都是各大硬盘厂商的旗舰款，就算你问基部数据或者三星的客服，他们也会推荐旗舰款给 PS5， 不会推荐入门款给 PS5， 我之前问过。另外还有同学说长江存储，我对他们家硬盘也不是很了解，我看到他家 2T 的 PCIe 4.0 的版本大概1300-1400吧，我是这么想，如果他们家的 2T 的 PCIe 4.0 的旗舰款，就是速度比较快的那个版本，价格如果能降到三星980 Pro 或者西部数据 SN850 1T 的价格，那就太香了，那就非常值得推荐了。